第一间会议室到第十间会议室，然后再转弯过来到第 M1 到 M4。那我想确认一下，有人需要英文的服务的吗？Does everybody here speaks Mandarin？我的英文。好，感觉大家都可以讲中文，那我就全程以中文进行喽。好，谢谢鸡鸡奔，对，谢谢你的那个赞。好，那我们准备出发喽。Hello，Hello，hello。 请问第一间会议室的人听得到我的声音吗？请问智慧健检平台的坑主在吗？Hello，请问第一间会议室的智慧健检平台坑主在吗？不在，那我们等一下再过来好了。我早上我有印象的是这间会议室会需要的是前端跟对健康检查等议题有兴趣的同学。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先留在这一间会议室等坑主。那因为坑主好像都不在，我们先往第二间会议室前进喽。嗨，不好意思，请问 CoFat 的坑主在吗？有有，在这边。你好，你好，我们是来带新手导览的，可以麻烦 Mr. 瓦力，或者是可以麻烦坑主们用大概2分钟的时间跟我们新手导览团的大家讲一下，你们现在需要什么样的人才吗？好哦，那其实这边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刚才大家进来的时候，那个地板上有一个 coflash.tw/hack，那这个的话，其实就是我们今天协作的网址。那这边的话，其实，这边的话有两种人，一种人就是其实可以来直接到 coflash 的这个网站上面来帮忙协助，按赞回应。以及帮忙撰写新的辟谣文章，那这个部分其实专长是只要会 Google，其实都非常的欢迎来参与这样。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工程师方面，可能就是React.js 或者是 Node.js 的工程师，然后来协助这个网站跟 MyBot 的开发。对，那其实过年期间还有最近，其实都有蛮多就是在 LINE 上面的不实讯息，然后让大家就是希望可以大家可以就是。到 CoFi 这个地方来，CoFi 真的假的这个网站上面，参考一下到底最近比较流行的是哪一些讯息，然后如果大家行有余力，或者是对这些讯息有任何想要回应的部分，都欢迎来我们网站上面做协作，这样子。好，谢谢 Mr. 瓦谢力。谢。那不知道现在在座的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们大概还有1分钟左右的时间，可以在这间会议室跟大家聊一聊。如果都还好的话，那我们就谢谢 Mr. 瓦力的解说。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都可以留下来在这间会议室，我们会继续往前进。谢谢 CoFact。好，谢谢。谢谢，那我们就先继续往前走喽，拜拜。拜拜。我已经找不到我的脚在哪里，好。They walk on the street and they see every 7-Eleven and they grab a beer and drink it off and go to What the next Sorry. Here's the train. Hi, hello. Okay, Sorry, I have a problem with vegetarian pizza. Okay. View card. Excuse me, may Oh my I have God! your card? What? I'm sorry. We Oh, are getting poor. yay! Talking about 7-Eleven's bar Okay. Hello. Ni hao. Sorry. Can you hear me? Can we hear them? There's so many We people in are here. Can getting we poor from hear you? GDP. Okay, switch to mine. Okay. Oh.
Pardon? Could you hear me? I think they need a time to fix things up. I think they can hear you. Okay, great. The echo thing is a little bit disturbing. We are guiding in tours, so we are here, come stop by to ask whether you guys need any further assistance, or do you need any kind of technician help, or what kind of people are you seeking out? Would you mind please spare 2 minutes to explain to us? Yes. 中文吗? 都可以, 我想, 如果中文很好, then English is much wonderful as well. Go for English. You think? In English? Okay. Okay. Yeah, maybe like you want to translate live? Okay. Okay, I will translate. We do need help, yes. And anybody can help. Kevin will upload a YouTube video soon that shows exactly how you can help. Maybe I can share my screen and do like a quick example as well. Because it is English. Okay. May I translate here? 就是呢，这个坑的坑主觉得任何人都可以帮忙。那现在他正在就是 share 这个 YouTube 影片，他们会 share 一些 YouTube 影片。那如果有兴趣的，大家都可以参与这个影片。 那其实还蛮需要各种协助的。那我自己稍微看了一下他们的共笔，像是翻译的部分可能也很需要帮忙。Okay, I finished my translation. Thank you. The core of our project is to help fix accessibility issues on Taiwanese social good websites, so like government websites, hospitals, NGOs. And I'll show you an example of an accessibility issue. Oh, pardon, because we have limited time, so maybe example cannot be shown right now, but you can show the example for those who are interested in this issue. But we are about to leave right now, so maybe can you specifically elaborate on what kind of people do you need, or what kind of people do you want to recruit? We are interested in anybody that is interested in helping make websites in Taiwan easier to use for your grandparents, for your friends that use their phones, for people who don't speak Mandarin natively. The kinds of issues we fix will help all of these people. And it's very easy to help in a very small way. You can just look at a website and just look for specific issues that we can teach you how to find very quickly and just tell us. So you could help us, you could help us tremendously with 5 minutes of effort on your part. Okay. 这个坑主认为每个人都可以需要，就是都可以协助，只要5分钟的帮忙就很好。每个人只要愿意提供5分钟的心力，就可以帮助像是我们的长辈，或者是不太那么熟悉中文的一些人长者们熟悉。 在我们的政府网站里面，对于身心障碍族群或是相对弱势的族群一些帮忙，所以如果有需要协助的人，都可以就是留下来跟他们就进一步的洽谈，但可能也要有一定的英文能力这样子。So thank you very much. We are about to leave, and thank you so much. We appreciate your explanation. Okay, 谢谢你们，拜拜。 谢谢，拜拜。好，那我们往第4间就是会议室前进喽。 我出不去，不好意思，有没有那个大家愿意让我出去一下？好，谢谢，按着 G， 哦，谢谢 Oliver， 那第4间会议室是疫情解封指引 ，Hello， 请问第4间会议室的坑主在吗？ 可以吗？有，现在有，可以。你好，可以请你大概花1分钟的时间，简单的介绍一下你们现在需要什么样的人吗 ？Hello， 我是静文，然后我是这个坑的坑主。我们这一个坑是疫情解封指引。那我们目前就诚如大家就是在早上看到的简报，其实我们现在都一直在收集各个国家他们解封方案的
比如说他们针对可能国人的疫情覆盖率，所以进入到 Plan A 或 Plan B， 或是有比较完整的解封方案。那现在都还是在一个很 nerdy， 就是文献收集的资料阶段，但也有一些已经收集到我们觉得可用的资料。那当然是因为是国外可能中央政府的翻译的中央政府发布的，所以它可能是原文。那这些资料的网页的文字，我们有请宇昌进行初步的翻译。那翻译之后，就是它是一个 Google Translate 的那个程式，跑完 API 之后会有中文。可是要请大家一起来看，就是它翻译成中文之后，是不是有需要认输，或者是可以增加跟补充的？因为像有些网页可能是超链接之类的，我们就还没有往下做。那欢迎大家就是一起来看看这些文件也好，或者是你对各个国家的解封指引是有兴趣。我们刚刚在上午的时候其实也有认识到是来去荷兰念书的朋友，那其实他就有提供说荷兰那边就有当地相关的团体，然后再翻译就是当地的解封指引这样子。那因为我们目前资料就还没有荷兰这个国家，就是一个很赞的贡献。对，那如果你只是对这个专案有兴趣想要聊聊的话，等一下我就是也都还会在这个房间里面，就欢迎大家跟我们聊聊。好，谢谢静文。那就是诚如静文所说，所以如果对于疫情解封指引或是有语言专长能力的，或是愿意看一下那个文本的人，可能都很愿意，都可以继续留在这一间会议室。那就谢谢静文，我们新手导览台要继续往前进咯。好，拜拜。拜。Hello， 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吧。Hi, hi, hi. 这边是新手导览团。Hi. 那坑主你好，请问可以稍微跟我们目前新手导览团的大家，用大概一分钟的时间讲一下，说目前这个专案还需要什么样的专人力，或者是需要什么样的协助吗？好好，大家好，我们这边是 Mozilla Common Voice， 那这是一个语音资料的专案。那我们就是有一个网站，然后上面有就是80几种语言。那你到这个网站来，你就可以录音，就点进来就会给你一句话，然后或者是一个字，然后就可以录音这样子。那像嘉年华的台语“嘉年华”，那你就可以录音。那我们为什么要收集各种语言的声音呢？像国语就是可能会有一句话一句话这样，最近都是句，都是道路。那为什么我们要收集这个东西呢？是因为我们要就是组成世界上最大的语音资料库，自由可以自由使用的语音资料库，然后让所有的人可以就是下载下去之后拿去训练语音辨识或者是语音合成的模型。那全世界各地有上千种语言，然后可能比较多人用的有数百种语言，那只有少数的十几种语言是可以，目前是有可以商业使用，可以就是已经可以常态使用的语音辨识。那还好国语算是其中一种，那但是还有非常多的语言，像是台语，你可能现在就很难就是做用台语，就是像你就没有办法用台语跟 Siri 讲话，用台语用 OK Google。 那为什么？就是因为想要有这样子的应用就需要有语音辨识的模型，那想要有模型就需要有非常大笔的语音的资料，那要有就是非常多种语言的语音资料，那就是这个专案的目的。好，那所以目前专案就是主要是以台语为主吗？就是应该说比较短缺的部分，国语跟台语都缺。对，好，那就跟新手导览团大家讲一下，就是如果你有兴趣，对于这个专有兴趣，想要贡献自己的声音的话，都欢迎就是解除对我的跟踪，然后跟随，然后随时可以就留下来跟坑主讨论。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可能要前往下一间会议室了，谢谢你哦，拜拜。好，谢谢。那我们就往第六间会议室前进咯。哇，好感。Hello。请问协寻喵星人的坑主在会议室吗？有，在。哎，我声音现在应该是正常的吧？很正常，很正常。那我是 Cheryl。可以麻烦你大概用一分钟的时间跟我们现在新手导览团大家解释一下，现在专案里面可能会比较需要什么样的技术协助或者是人才的协助呢？
好啊，就是我们刚刚刚刚如果有听我们简报的话，其实我们希望做的是一个游戏的一个专案，然后希望就是先以浪猫作为记录的对象这样。那我们刚刚有讨论了一些，就是感谢刚刚与我们讨论的 Oliver 跟不好意思，这个是呢我不太会念，对，抱歉，就是有讨论了一下，就是我们这游戏的一些流程，然后我们刚刚就是也有画了一个流程图，然后大致是长成这样。那所以就是希望如果还是对游戏流程有兴趣的，都欢迎来找我们聊聊。然后我们刚刚有就是讲到就是工程的部分，可能会比较需要的是就是整个开发的一个工程师，然后还有 AI 辨识的工程师。那这部分就是可能希望可以辨识猫的花色，或是甚至到可能种类或是个体，但个体可能比较难这样子。那就有兴趣的人都欢迎就继续跟我们来聊聊这样。好，谢谢。那稍微总结一下，所以目前可能需要就是三种。第一个是工作前端或者是工程师为主辨认猫的花色，还有一些前端界面设计。第二个是以目前转向游戏的方式去设计桌游，对吗？对对对。然后好，对，流程的部分有先顺了一下，那还是欢迎大家可以继续来跟我们讨论这样子。好，谢谢。有点开心或是意外知道这一间就是会议室不是猫猫的变身器形成的，就是蛮惊喜的。好，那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导览团可能要继续往前走了。那我们谢谢坑主，如果有对协寻喵新人有兴趣的同学的参与者，也都可以继续留在这间会议室，没有问题的哦。那我们就先往前移动了，谢谢坑主，谢谢，拜拜。拜拜。Hello， 请问吊嘎在吗？请问这个坑的坑主在吗？在，现在好像跑去洗碗吗？还是干嘛？哦，好，因为我们这边是导览。哦 ，Hello，Hello， hello, 不好意思，请问吊嘎 ，Hello， 我是吊嘎子。嗨，其实那个刚刚那个声音是这边。这边是新手导览团，可以请吊嘎大概用一分钟左右的时间跟我们解释一下，现在专案还需要什么样的人力吗？好，我们目前这个专案是比较缺后端的人力，就是我们一开始我们算目前达到 Alpha 版本了，然后过去的几个月我们一直在用 Discovery Fork 出来的这个database 把它做成拉皮成我们想要的样子。那接下来会比较需要花力气的，大概就是我们要把前后端的资料做整合，然后目前后端是比较缺人。好，谢谢。我有听到就是需要后端的部分，但想请问确认一下，背景音是家里的小孩吗？就是不小心有点分心了。对，家里的小动物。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好，那因为时间感觉还有一点多，我们感觉可以再聊一下下。所以目前是以那个后端的 人力为主，然后都是以 Discovery 的就建出来的资料为主。那想要问一下，如果是不擅长后端的人的话，有什么比较可以就是提供心力的地方吗？我们目前可能也会需要UX 跟 UI 的人才啦，因为我们目前拉皮之后也会渐渐的把它形塑成我们想要的样子，那到时候可能会有一些使用者界面上的问题，那如果有这方面的朋友愿意帮忙，我们也是非常非常的欢迎。好，谢谢，谢谢吊嘎。那如果有就是不管是 UI、UX 或后端等专长的朋友，都很欢迎继续留在这一间会议室。那我们新手导览团因为时间的关系，我现在其实我们时间还是蛮多的，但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可能要就是再往前进了，所以谢谢吊嘎。那我们继续先走一步喽。如果是对保育有兴趣的朋友，也是可以留着啦，因为我们也会有一些保育推广相关的事情。好，那就是保育谢谢，或者是任何跟议题相关的都有兴趣可以留着。那新手导览团先走一步了，拜拜。谢谢，拜拜。拜拜。刚才多少？Hello。
想请问题目或者是 PCT 不能玩的坑主在吗？我听到了。啊，有有，你好，那请坑主可以花大概两分钟的时间，简单跟新手的案团大家解释一下现在专案的状况跟需要什么样的人力吗？其实我发现坑主好像刚好离开，我是参与的人啊，我先帮他讲一下好了。对，好啊好啊。我们这边应该是有分 iOS 跟 Android， 还有后台的部分。那我们其实现在都蛮缺人手的。那如果有对 PPT 的，就使用 PPT 或者对 PPT 相关的，就是生态和它的一些分析，想要可以了解的，可以看我们的资讯。那我们现在做有关 APP 的，它的这个官方 APP 的东西，那就是希望有兴趣的人可以加入我们这样子。好。谢谢 Marcus。其实上次大松我也有来，就是 PPT 这个坑来看一看。那我稍微讲一下下，就是我知道目前就是这个坑是有在用 Telegram 还有 Slack 在做联络的。所以如果这个新手导览团大家对 PPT 不能往这个专案有兴趣的话，可能可以去找一下，就是那个 #PPT 这个频道，或者是在 Telegram 这个。频道里面他们都有就是在做联系。那对于 PPT 有感情的乡民们也都可以在App 开发上面贡献一些心力。所以不知道在座的大家有没有什么疑问，如果有的话可以留下来在这个会议室等坑主们回来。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可能就会要再往下一步走。想确认一下，请问新手导览团大家至今都还好吗？会觉得太快吗？我觉得还好。好，谢谢。那我就以这样的步骤继续往前走了。那谢谢 Marcus 的解说，我们有机会的话再怀一下第八间。那我们就先往前喽。Hello， 其实唧唧本本的坑主是不是就在新手导览团里面？请问坑主们，就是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大概两到三分钟的时间。好，其实你如果有关心的议题，然后想要让全世界知道，或是好很多人知道，就是就可以来这边聊天讨论。然后你可以不用负责记录，我可以负责记录，帮忙整理这样。然后其他可以聊的事情，比如说。我们可以如何提升阅读体验啊，或是做笔记，或是经营议题讨论社群，或是有助于社会议题倡议的各种讨论，我觉得都蛮欢迎的。啊，早上其实这边蛮空的啦，所以我就在这边当 DJ 放音乐，然后也有稍微聊一下教育的事情。对，好，因为谢谢。我本身是教育，比较关心教育的议题，所以也有蛮多想法的，大概是这样。好像我网有一点差，但就是目前大家听我都还清楚嘛，因为听大家都蛮清楚的。我是 OK。好耶。那因为我刚刚看了一下，唧唧本本现在好像就是以 HackMD 跟 FB 为主要联络方式，不知道未来这个专案有没有想要创 Slack 或者是别的协作平台呢？现在是想说先看。有没有人进来？因为过去就是只有一些人简单聊天而已，对，所以还比较不像是工作的形式。那工作起来的话，应该就会创 Slack。对，好，了解，谢谢唧唧本本的坑主。那新手导览团大家如果有兴趣，想要有什么议题想要跟坑主们聊一聊的话，也很欢迎，就是随时解除对我的跟随，然后留在这个会议室跟坑主聊聊天哦。那不知道就是。坑主，你现在会继续跟着导览团吗？还是要就是我先留下来好了，对，保持一点希望。好啊，好啊没问题。那导览团就先继续往前迈进喽。希望我们等一下还有时间再回来找你们。感谢，谢谢，拜拜。不好意思。
请问可以打断一下吗 ？OK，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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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这边是 GMV 的救松坛的新手导览团。那想要花大概两到三分钟的时间，就麻烦 Decentralized HK 专案跟我们稍微聊一下目前对于人力或者是技术上的需求，可以吗？好啊，好啊。简单介绍一下我们专案啊，就是我们主要就是两个字，备份啊。那我们现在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备份一些可能香港会不见的东西，然后把它们备份到区块链上。那我们现在今天想要做的就是开一个前端，有一个前端可以搜寻那些已经上传到区块链上面的一些新闻，就有点类似你在 Google 上面找苹果日报的样子。只不过我们这个 Google 就是我们要写的就是这个 Google， 我们要找的资料就是那些新闻这样。那我们现在比较缺的是前端，我们今天会比较缺前端的人。然后欢迎你们，就是如果你们会JavaScript 啊都可以加入。那之后的话我们还会缺的是后端，也就是资料库的部分，因为我们还是要一个资料库去做区块链上面的资料跟 ISCN 的一个 key value 的一个资料库啦，会比较方便我们去寻找这样。好，谢谢 Ken 的解说。那稍微归纳一下，目前需要的主要是以前端的人为主，但未来可能就是后端也会有对应的需求，以及对于香港议题有热情的大家都会是这个坑可能会比较需要的人力，对吗？对，没错。好，那就是跟新手导览团大家讲一下，如果大家对于这个坑有兴趣的话，他们有，就我所知有 Slack 的频道，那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在这个坑继续跟就是坑主们聊一下。因为我刚刚就是午餐时间有溜进来偷听一下，其实大家都蛮有，就是这个坑一直都有蛮活跃的这样子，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能大家随时可以解除对新手导览团的跟随，然后留下来跟坑主们聊一聊。那谢谢 Ken， 新手导览团可能要先走一步喽。哎，也谢谢你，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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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拜拜。好，那新手导览团的大家，我们会往 M1 到 M4 走喽。Hello， 那个 M1 的坑主现在是在线上的吗 ？Duncan， 好像 M1 的坑主不在耶，是吗？我有没有误会什么？如果没有坑主不会的话，那我们就先往第二个 M2 会议室走，我们等一下再绕回来来看 M1 跟第一间会议室。大家等我一下，有人私讯我了。好，我们等一下会回一号房间，那我们先往二号会议 M2 会议室前进。Hello，Hello，Hello， Ronnie 现在方便吗？耶、yeah, ，那这是新手导览团终于到了 M2 房间，所以就是可以请 Ronnie 大概用两到三分钟的时间说明一下你现在需要什么样的人力或者是什么样的技术资源吗？好，我这边主要是需要前端工程师。那因为我现在大概的进度是，我已经可以把那个一些就是譬如立法院的一些会议记录，我已经解析出来了。然后例如说这边有一个修改地质法的公听会会议记录，然后进行里面也可以看到譬如这会议是在什么时间，它是在立法院202会议是几月几号几点几分，然后以及这边就会有一些那个譬如说立委跟一些什么样的人的一些开这会议的时候的对话记录。
那么我目前其实 API 的部分，因为 我自己已经把 PDF 的就是一些对话记录都结构化出来了，所以资料上都 ready 了， API ready 了。那现在差别就是说需要把功能再完善，例如说因为会议总共有大概，现在我看多少个会议，现在会议的总数有5000多个会议，所以我没办法一次全部列在这，所以我只列了100笔，就列了100笔的话就才一个会期都塞不满，所以 就看不到其他东西。然后以及说希望能加搜寻功能，让大家更快找到自己关心议题的关键字有没有被什么立委提到或被什么官员提到，然后就可以去关注一下他的修法历程之类的。就是目前蛮多事情要做的，那主要就会需要如果前端工程师愿意帮忙的话，就是把这些功能做起来这样子。好，谢谢 Ronnie。 那因为这个坑主要是关注国会资料结构化吗？对，然后已经呈现，为了让大家更容易的知道国会在干嘛。那如果不是城市设计师的话，其实也可以就是说随便找一个会议，然后看一下里面一些内容，那觉得说有什么地方要改进的，譬如说像 这种显示法其实也没有很好嘛，那或有任何想法也都欢迎大家可以就是提出来这样子。好，那因为我们时间真的是蛮多的，我好像太赶了，就是很迅速的问一下大家有没有什么对 Ronnie 想要问的问题，或者是如果前端工程师或对国会资料有任何开放国会有任何兴趣的大家都可以留下来在这间会议室。有吗？给大家几秒钟的时间提问一下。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要谢谢 Ronnie， 然后往就是下一间会议室前进喽。好 ，Ronnie， 拜拜。好，拜拜。嗨，大家，我们来到了就是我最熟悉的专案之一了。那个，请问以杰和雨婷现在方便讲话吗？没问题。我现在有声音吗？有。有声音。好。OK， 那我快速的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 GNV Podcast 目前的计划跟进度。先从 Podcast 本身开始。就是我们开了一个叫 Underground 的 Dream Underground 地下电台，然后其实这个地下电台以前就有了，只是那时候还不是 Podcast， 那时候就是一些参与者他们自己录，就是有点像是电台听那种 Radio 的感觉。那现在我们把它 弄成 Podcast 的形式，所以就是会有做了一些规划，然后每一集的访纲我们也都开放在网络上，因为是大家一起共同讨论。目前预计会有10集，然后每两个礼拜会释出一集。现在第一集预计的释出时间会是3月8号，那之后就是每两个礼拜会开始上架一集这样子，然后平台就是大家熟悉的平台应该都会上架。那除了这10集之外，因为这10集是九松团自己挖的坑，可是就是除了大家一起来填之外，大家也可以自己挖坑跳，所以就是可以跳来这看看。有换分页了吗？有。好，就是这是我们后来刚刚雨婷早上报告有讲 open podcast， 就是希望把 podcast open 给大家，所以我们九松团可以提供录制的器材跟场地。那如果你有想好的公民社群的主题或者是跟GNV相关的主题，都可以来这边提案。然后我们又告诉大家说我们有写了一些开场白跟结尾啊一些模板，大家可以用这个来让我们的 podcast 还是有一致性，不过内容就是大家都可以自己去设定。然后如果要申请的话就可以透过共笔去申请。以上大概是 Podcast 的整个介绍，那如果等一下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留下来，然后一起再跟我们深入的聊聊想要在 Podcast 做什么事情。好，谢谢以杰。那如果目前有兴趣的大家都随时欢迎就是解除对于新手导览的跟随，然后留在这间会议室跟以杰和雨婷聊一下。那就我所知目前就是整个 podcast 是在每个礼拜二会至少会有固定的一个小松小聚。对，那如果有什么就是任何疑问的话都可以留下来。那新手导览团就剩3间会议室要前往了，但目前 M4 看起来好像也是空的，空的有点尴尬，不过没关系，我们还是先去看一看。那谢谢以杰，谢谢雨婷，我们先走一步咯，拜拜。请问
请问 M 四降读读书的坑主在吗？我是 Fly， 大家好，肯定到吗？可以可以，嗨嗨，耶， yeah， 欢迎大家光临。哇，那可以请 Fly 大概两分钟到三分钟的时间跟我们讲一下降读读书目前，像我刚刚有看到就是画技分享等等的， yeah。 你们需要什么技术或人力的资源吗？是，好，就是降读读书是这样的，就是在一个叫读墨电子书的平台上面去读人家画技的内容，那这些画技内容其实是免费开放的，所以呢我就想说这么多 好东西应该是要更开放一点，所以呢我就写一个就是串接工具，然后透过 LINE 的一个 chatbot， 然后 做扩散到各大平台。那我现在快速示范一下，这是它的这个画技的页前，你可以看到所谓的家具，然后我分享一句话，大家可以点一下，就是Fly 的荧幕，就可以看到 Fly 现在大大的分享这样。然后到我的这个 chatbot， 那这个 chatbot 可以在我的我们17 Yoga 这个 channel 啊 select channel 里面找到。那点进去之后呢，我分享，然后它就会以这个文字的形式呢分享到这个群组，然后机器人会去读它，然后接着呢，它就会到就是各大平台上去了。目前我串了超约莫十几个，然后如果大家可以看到画面的话呢，这边有个 YouTube 呢，在八天前有一个2000点阅的一句话这样子，所以它就莫名其妙的就开始扩散，所以这是降读读书目前一个觉得很有意思的事情，就是你把一个好的东西，你觉得好的东西，也是别人觉得好的东西，做一个简单的分享，一个转传，然后可能就在某个角落被大量的人看到。革命就从吃真食物开始，这句话在八天前有2000多个订阅。那当然还有各大平台了，我存在那个 GitHub issue， 反正我就觉得，每句话如果要深入讨论的话，会不会是可以用得到的？好，谢谢 Fly。对对，还有各大的平台，然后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就是欢迎留下来跟我一起讨论。特别是如果你喜欢读书，我们每个礼拜有一个周会，在礼拜一的八点，礼拜一晚上八点。谢谢大家。好，没问题，谢谢 Fly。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就是可以留在这个会议室，或者是他刚好提供 Slack 频道，可以在工笔上面找到我们，就是联系降读读书的部分。那我们接下来要回一号会议室了，所以我们谢谢 Fly， 拜拜，拜拜，待会巴士了。还有几号，就是巴士还有两站要回去开一下，我们要去找一放。Hello， 不好意思，一放， Hi。 我们新手大团回来了。那请问现在就是健康资讯平台，目前就是可以用大概两分钟的时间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还需要什么样的人力或者是技术资源吗？我们应该主要是需要有医疗背景的人吧，就是对医疗这件事情有兴趣的人，因为我们如果要做健检平台的话，就需要了解说医生要怎么样问，就是要怎么样 collect 足够的 data， 让我们去知道说要怎么 suggest user 说什么样的健检是适合他们的。所以一定要有一定的医疗背景，或是对于那个领域是有一定的接触，是比较容易这样。然后另外的话，可能就是如果有 machine learning 相关的背景吧，因为我们刚刚在讨论的事情是想要去，就是可能想要一开始问五个很简单的问题，然后从这五个问题，假设是年龄、性别，然后可能有没有抽烟或是什么的，然后接下来如果这个 user 说有或没有的话，然后再去 expand， 然后再去问 follow up 的 question， 然后再去决定说这个 user 需不需要做哪些检查。所以这个东西可能就不太会是一个很制式化的问卷，说一到二十个问题，然后你只要回答就好了。它其实是有可能会 potentially 可能会有很好几十或甚至上百个问题，但 depending on 这个 user 他放进去的 information 是什么这样。所以 machine learning 跟医疗背景应该都蛮需要的这样。好，谢谢以放。那 我自己有一个啊，
请说。啊，我有一个小小的问题想问，就是不知道这样子的专案有没有任何一点点机会跟像是健保快易通或是云端药力这样子的资料做串接呢？因为如果有这样的资料，可能对于有需要智慧健检这样子的需求的人，可能会比较容易知道自己需要什么样的服务。对，我们其实刚刚也有讨论到说，如果能够，我们有一个信良，他是在中国医药大学的医院工作嘛，他就有讲到说，如果可以跟像是你刚刚提到健保快易通合作的话，就其实比较容易 collect 到一些使用者的一些数据，然后比较能够更精准的去 provide suggestion， 就是关于他们应该要做哪些检查这样。好，那谢谢以放。如果有任何 machine learning 或者是对医疗知识这样子相关背景的没有人们，都很欢迎留在这间会议室继续就是跟以放还有这个坑的大家一起讨论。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新手答案团可能要先移驾到另外 M1 会议室了。谢谢以放，以放拜拜。好，谢谢，大家拜拜。那个 M1 会议室的坑主好像人会不在，说如果要找他可以直接 select 他。哦，好，你是用你的吗？介绍一下。如果 Ronnie 可以帮我介绍的话，就是很会很美好，但如果不方便的话也没关系。我是可以帮我介绍，但虽然我对他的专案的理解可能没有到很多。好，那我大概从我知道的角度来介绍好了。就是他其实跟我蛮像的，因为也都是想要针对立法院的资料 做处理。那他比较想要做 APP， 那主要是因为立法院有个平台叫做 IVOD。 这 IVOD 呢，我来荧幕分享一下，就是我们所有在立法院的能够公开的会议都可以在立法院 IVOD 找到。所以像立法院的 IVOD 这边就可以看到，譬如说我随便一个会议，然后可以找到以立委名字单位的发言。所以例如说随便乱点汪汪鱼，那这汪汪鱼他曾经有哪些发言呢？他影片长什么样子，他讲了什么话，就可以这边就可以找到。因此我再次肯定诸位委员。对，那所以我觉得那好像想做的事情是，因为其实这些资料都有 API， 就是有开放资料，就立法院有提供开放资料，说哪个委员的发言片段在哪里，它没有文字内容，但是有那个片段的连结，所以或许就可以透过 APP 说，哎，你想要关注哪一个立委，那么你就关注他之后，那这个 APP 就会把这个立委最近有什么新的发言推送给你手机，那你就可以去观察他的发言。那其实想要达到的目的应该是说，就是我们没办法关心113个立委，所有的立委太多人了，但至少可能我们选区的立委，我们可能要关心一下。所以就是鼓励大家多追踪自己选区的立委，去跟着他的发言，如果好就给他鼓励，如果不好，你可能也要让他知道说他的发言符合你的名义这样子。我想他的专业应该想做这件事。好，谢谢 Ronnie 的介绍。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就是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坑的坑主联络方式是 Slack， 可以私讯他 Denkeni， 这个坑主联络方式这样子。那我们的新手答案团基本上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谢谢大家今天热情的参与。如果有什么对于初次带团的小弟有意见的话，都可以在这边跟我分享。那如果没有别的行程的话，两点就是我们的 Demo Day， 大家可以现在自由移驾到 Demo Day 的地方去，或者是再回去你有兴趣的坑看一下。那我们的新手导览团到这边结束咯，大家拜拜。好，拜拜，建议的可以跟我说。谢谢谢谢。Luna 拜拜。好，我解脱了，耶！
我可以把角色放在这里吗？可以啊，可以啊。好，应该都是跟着的，应该都是大家了吧？大家了，大家对，好，大家，那我回去找大家取暖。可以，可以。